眼看夜深了，搜证也告了一段落。正当监视人员准备要收队，就在这个时候，突然的声响把大家吓了一跳。汽车警报器没由来的突然启动，还持续响了30秒，引起监视人员的注意。更奇怪的是，行车记录器不是坏了吗？这时候怎么会出现画面？最重要的档案记录居然恢复了正常。警方过滤发现，12月3号的上午10点多，退休女老师开车到市场旁边，正在慢慢的寻找停车位。一名戴着口罩的机车骑士突然从左边超越他的车，疑似发生擦撞。男子还回头瞪了一眼，接下来都没有发生异状。行车记录器呢就记录到车辆停下来为止。